真的太好吃了。嗯，这个好好吃。这个肉也好吃。美琪呢？她休息，她不想吃。我觉得我现在好丑，怎么办？都丑都丑。你觉得我不丑啊？没有，你一直都是这样，所以还好。他是不是一直丑？要我就不忍。这个是玩笑，这个是玩笑，别生气。哈哈哈哈哈！哇 ！Chicken， 哇！我们开吃吧。嗯，好吃啊，真的是。嗯，好吃吧？有好多大蒜味，我喜欢。哇！我好想跟他们说，我好久没有这样大口吃肉了。是。今天好开心啊，吃了两第二个鸡腿了啊。我劝你就吃上去，反正我们也不是女生，我是战狼。有没有发现人家都是一叉一刀安安静静的吃，我们就是一个叉吵吵闹闹吃。他们一块猪血丸子切几次吃，我们一口就吃掉。文雅一点。需要跟他们讲一下，就是说我们已经太久没吃东西了，太久没吃东西了，我们需要很久的时间，所以。为你的，为你的，sometimes it will. I'm always so hungry. 哎，你别这么说，你别这么说。哎，我脸红了，我。You are one leaf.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It was very delicious. Your food. Thank you. Very enjoying. Thank you. 你怎么能说我们太饿了呢？没事，就我只是有心声就直接吐了。那我们还是要保留一下我们的面子。没有形象，我们在。不好意思，太直白了，真的太饿了，好吗？哎呀，你别这样啊！但别人还没走远呢。哇！就你吃米饭的时候，你那个筷子不要碰到碗底，不要发生当当当的声音碰到碗。嗯。哦，这意面真的超好吃。放几个可能，他们这个得饿了。哇！感觉一下子。你看，我们瞬间坐姿都换了，每个人。你都上脚了，我觉得这一餐吃的，我刚刚太注意了。我本来有个肉可以一口吃掉，让我忍一下，吃几口，我一起。刚刚这个小姐姐就是一坨这个猪血丸子，她我数了一下，就这么点到啊，她分了八口吃，我这个我一口，没全吃了。你还想咋样啊？你还想要啊？哎，我也喜欢橙汁。算了算了算了，不好意思，要脸要脸。嗯，咱们三个人把那个意面分了吧。吃不下了，我吃不下了。你吃完了呀？再留点尊严，再留点尊严，再吃最后一口。
头。你这你扔一口啊。三个字，倍儿爽，倍儿爽儿，是倍儿爽，倍儿爽，你是倍儿爽儿。Good night. Thank you. Good night. OK， 大家好，老师好。今天我们这个行程因为昨天天气的原因，原先设定的线路已经不能走了。今天晚上会有一个大的暴风雪，拿好自己的东西，我们赶紧撤，快快快快快！哇，好可怕！走走走，我们得赶紧出去这里山里，快走吧，快走吧，快走吧！天哪，真的好吓人啊！我们这次请来了当地的救援专家 Peter， 然后呢，他365天363天是在林子里面的，非常非常厉害。所以这次会由 Peter 来带领大家走我们这条新设定的一条线路。Hello Peter， welcome。Hi， I'm Peter， I'm international mountain leader。I'm very happy you are here。And I think you enjoy today trip。Yeah。Okay, let's go. Yeah, let's go. Let's go. Let's go. Welcome to 战狼一零一。就跟着 Peter 走，永远不回头，就这样走吧，走到世界。